飞碟1分钟，生活更轻松。室友打呼噜声也太大了，真不知道他怎么还能睡那么香。的确，很少有人会打呼把自己吵醒。这个现象在医学上有2种解释，一种是身体默认论，就像你转眼球时不会觉得世界在转，挠自己痒时也不会觉得痒一样。打呼噜时，中枢神经在向感官系统传递动作信号时，还会抄送一份信号拷贝给比较器。当2份信号一致时，就会抵消影响，打鼾声就会被人体忽略。另一种是浑然不觉论，即使打鼾者在打鼾中途醒来，也会在醒来瞬间停止打鼾，或者因为睡得迷迷糊糊产生遗忘，自然不会发现自己在打鼾。但是有些人打鼾时突然发生剧烈喘息，打破了打鼾节奏，大脑也会被吓到。你这个呼噜怎么不按套路出牌？不过打鼾中断也有可能是患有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症，甚至危及生命。如果出现这种情况，千万要引起注意，不能忽视。